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不够，还是不够，再加，再来一把，要大把大把的，还是太少。嗯，就这样。吝啬鬼，咸鱼鬼，小气鬼，打发叫花子吗？我要很多很多。哦呦，这个东西得很。这个我不要，没重量。打火机我不要。这个什么鬼？哎呦我的妈！这又是啥？这珍珠是假的吧？不干拉倒，都收回来。我信你个鬼！给我滚一边去！老板发狂了，你看他生气的，嗯，疯了。还是赶紧干活吧，谢谢老板。